开始就来看到这两场战争，真的呢会让民主党会倍感压力吗？亮哥你怎么看啊？因为现在呢，吼说川普啊，在很多摇摆州当中哦，其实已经呢超越了贺锦丽、哈里斯，然后呢很多民调看起来都是如此。我今天看七个全翻。那就真的很惨了，因为我们知道选举当中最重要就是关键摇摆州，七个全翻，那真的对贺锦丽很不利。所以他说他改变啦、啊，什么那个加大力道抨击川普啦，还说我的任期跟拜登总统不一样，是不一样任期的延续啊。另外来看到现在马斯克真的加紧力道呢，帮助川普，说你们两个都是傀儡啦，哈，提词器坏了哈，你就傀儡就故障了。那因为呢，纳坦雅胡现在有杀红了眼嘛，他住所传出来也遭到无人机的攻击等等啊，被暗杀，然后但是没有成功。另外再来看到是说什么呢？现在呢，以色列啊被说哦，中东观察家、美国这些情报透露出来说，以色列准备要如何报复伊朗计划曝光了，以及呢，以色列拥有核武这个秘密也被公开外流。我觉得贺锦丽就是领先一阵子，到最后后气不足哈、啊，这个有很多原因，不是他本人的问题了哦，比如说我最近看到。很多人就对历届总统的评价，然后嘞，那拜登不管是在，就是对经济的信心，对美国目前你是否满意，还有你个人是不是对你的现状满意啊，都是最近5-6届以来最低的，然后比川普上次还要低，啊，川普上次都落选了，是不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然后。因为有两个问题一直都没有解决嘛，一个是通膨嘛，一个是移民嘛，对不对？那这两个问题其实也是最受关注的啦。那贺锦丽他不是接受福斯新闻的专访，照理讲这个来者不善啊，你怎么会没有准备呢？那人家就直接用那个移民的问题就把你轰死了，我觉得这个就要怪自己了，对，准备不足。比如说，人家问你说到底进来的非法移民有多少，你要扭半天，然后人家跟你讲国土安全局说600多万，他当场那好像很惊讶的样子哈，然后他还跟他讲说移民警察一面倒都支持川普，然后贺锦丽说对了，他们事情很多会感到沮丧，那主持人问他说那你为什么不改善他们的处境呢？对对啊，你是你们现在执政者，你执政哎，所以他说我跟拜登政府不一样。那你现在不就在他政府里面吗？那另外一个当然就是中东战争啊。对，我认为中东战争广义的不只引起阿拉伯人跟穆斯林的不满啊，我觉得是引发了很多少数主义的不满。就是当然犹太人除外了啊。我们讲的少数主义就是在美国长期处于弱势的。他们其实本来是民主党支持者、都是啦，对呀、啊，少数族裔大部分都是啦，啊，就是连天主教都支持民主党，对、那犹太人当然也是嘛，啊，可是非洲裔是占很大比例耶，非洲裔的人口在美国占13%，那我现在感受到的氛围是，奥巴马最后这一个月都在拼这个，因为贺锦丽没有办法引起非洲裔的选民的热情。他们，我觉得这个很多复杂的问题啦。第一个就是，你以前是不是跟我们站在一起的？就跟那个希拉蕊一样。希拉蕊跟克林顿就是不一样，克林顿就是跟这些中下阶层站在一起的。希拉蕊就不是啊。那贺锦丽也不是，问题在这里。然后又加上这次巴勒斯坦的问题，他也不能够好好回应啊。那我认为，包括纳坦尼亚胡啊。包括普京啊，甚至包括金正恩，都显然都在帮川普助选，这是很重要的大事哈。三位领导人都在帮川普，所以都在制造状况给你。那你这个比如说现在拜登就是下死命令嘛，说你北加沙不能给我用饥饿战术，对，因为这个英国都跳出来说这个完全违反国际法跟人道法，你已经把120万人赶到只剩下30万，你现在还要用饥饿战术？对，你这是什么国家啊？对不对？那我觉得拜登的意思就是，选举前你不准给我搞，可是实质上他已经在搞了，他现在就在搞，已经在搞了。那黎南的部分，我认为拜登不 care。OK， 那不 care 就会造成纳坦雅胡大概也会想说，
反正我选前我能打多少算多少。嗯，啊，因为加沙，我说实在，温和派的哈尼亚也被你杀了，对，鹰派的辛瓦尔也被你杀了，你为什么还不能结束？这个明明就是可以透过大家来协调，然后101个人质就放了嘛，那你战争就结束了嘛。哈马斯就是这样说的啊，你如果能够真正结束战争，我人质就放嘛。那为什么不能够协调？这个毫无道理啊。对，我只能够理解为你根本就是要把屯垦区屯垦者要进去北加沙住了。嗯，这个 Gaza City 我们早就说过了嘛。对，哦，就你根本就是一个领土扩张计划了，讲白了啦。是啊，然后黎南根本就是为了利塔尼河的水源呐。对，哇，那个占了黎巴嫩水源的30%嘛，就你根本就是在搞第二次的建国战争呐，我讲白了，那这个根本就是完全不正当，而且你黎巴嫩是主权国家，哎，你侵入到人家国家了。那请问你，那你美国在谴责俄罗斯打乌克兰，那这不是双标吗？就是双标，这同一种逻辑耶。结果美国现在对黎巴嫩政府的还有国防军还有老百姓的受害，没讲话，对，这个完全已经完全不公正，完全不正义了。嗯嗯嗯，所以法国已经结合了意大利跟西班牙16国，我认为他们在欧盟一定会做动作。嗯嗯嗯，你这个太不正义了啦。那我觉得就是这种 feel 啦，那这个整体 feel 就是觉得你拜登到底在干嘛？通膨也解决不了，然后战争越来越大啊，那你也没有办法站在弱势者的角度看问题，所以我认为贺锦丽有70%是拜登造成的啦，那30%当然坦白说了，他本来就没有想到自己要选总统嘛，所以这么紧的时间要他立刻准备像个总统不容易啦，不容易啦，是啊，可是我认为主要是拜登造成的。OK， 所以呢，亮哥刚刚已经说哈，因为呢这个大氛围对于民主党很不利，那再加上你可以看这两场战争呢，都会让呢你的拜登政府在搞什么呢？贺锦丽现在才会不断的赶快切割说，哎呀，我呢不是拜登的延续，我是新的啊。但不管怎么样，你可以看到美国现在有一些消息传出来，第一个呢，以色列准备要报复伊朗的计划，还有以色列拥有核武这个秘密是秘密吗？大家其实都知道，但是呢遭到外流。另外再来看到是说什么呢？路透社也提到，以色列不会在美国大选前停手，会抓紧锁定超越军事胜利的战略成果，就不断攻不断攻。另外呢，约旦的前外长就说，纳坦尼亚胡没有理由在美国大选前停止战争，他不会给贺锦丽任何礼物啦，是不是就是要帮川普呢？然后呢 ，CNN 就说他们其实已经准备好要打伊朗了，然后呢还说，哎呀，可能不是打石油或核设施等等的。然后另外再也看到是说，其实你打到这个，你还要打到什么样程度呢？其实纳坦尼亚胡现在也遭到真主党一些的无人机的在住所的攻击嘛。然后已故哈马斯的这个领导人，你看还上了 Time Magazine， 他这样子打叉，对于中东人是怎么想的呢？尤其他被打死之后呢，拜登还说这全世界的好日子，然后他又提到了这个任务还没完成，还要继续打，继续打。拜登说这是全世界的好日子，这是美国一贯的立场跟态度。大家可能记得，在9/11之后呢，美国就做了叫做全球反恐战争 （Global War on Terror） 啊。那这个全球反恐战争呢，使得美国有一个似乎的正当性，因为美国受到911的攻击，似乎的正当性呢，去动员很多他的盟友跟他一起去做全球反恐战争。这还不只是军事而已，他在尤其是在金融的部分，就是反洗钱、反资恐、反武器扩张这些地方呢，都用全球反恐战争的大帽子去包裹了一个新的秩序啊，就美国秩序呢，用全球反恐战争做了一个非常长的延续，到现在已经20几年。那所以你现在如果看，我刚才听到那个亮哥说，就美国总统的评价来说，拜登是比较差的。那如果我们看历史上很多的总统，不管他国内做的怎么样，最后呢是用他在国际上面以及他在战争上面作为他的历史评价。所以拜登的历史评价至少有三个，第一个是阿富汗撤军，那个是灰头土脸，想办法从全球反恐战争这个地方抽出来啊，他那时候是打算要这样抽出来。乌克兰战争、以色列战争啊，这三个将会是他的历史评价。所以难得的是，美国其实是有一种共识的。那这个共识就是，美国人不要为其他国的
人牺牲生命。那这个历史共识呢，是到目前为止在乌克兰美国没有介入啊，可是在以色列呢，他却派了军队准备介入。所以若是在他的任期最后这短短的一段时间，不管是在选举前或选举后，有了真正的美军的地面部队跟人员伤亡的话，那么拜登的历史评价就绝对敲钉转角，就板上钉钉，不会再变了。那贺锦丽本来在他们的民主党大会的时候仿佛有一个机会，因为那个机会就是把两个老人的战争呢挪开，让这个虽然是现任的，但是他是副总统，所以他可以在某一种程度上面跟总统有一点区隔的贺锦丽有他的机会。譬如说他前几次讲的时候，他都有在讲完了以色列的权利，就是自我防御的权利之后呢，他都有多多少少加上了巴勒斯坦人，然后也加上了两国方案，所以说他跟拜登是有一点不同。可是现在在这么紧短兵相接的情况之下，你会发现他回到了美国国内的一个比较重要的核心关切点，就是无论是 Trump 或者是最近马斯克，他的动作非常非常的大，他甚至说不管是拜登或者是贺锦丽都是傀儡，对，把那傀儡的提示器拿掉，他们的话背后的那个力量，就是这是川普一直在讲的，就美国有一个 deep state，就是美国的原来的这个文官体系，在他来说呢是一个深层政府。在他第一任的时候他就开始攻击这个深层政府，在他第二任选举的时候他也在攻击这个深层政府，甚至他最近还说他认为所有的这些文官，美国的文官是受保护的，他们大概有140年的历史，他跟政务官政治任命的人不一样。可是拜登说他认为所有的中央政府的就是联邦政府的官员都要 fireable， 那个就是总统都可以让他滚蛋，就是都是 fireable by the president。 那所以说你可以看到他在某一种程度上面并没有非常明确的找到或者说出他的新方向，但是他在美国的人民中间民调不容易反映的那个部分呢，是在大量的去激起他们对美国的深层政府，也就是这个文官体系的不信任。那如果你不相信这个文官体系，那当然马斯克就补了一刀说他们都是傀儡，那么自然不管人家怎么样民调来问你啊，你都不会去表达，但是你会用选票来做一个决定。这个就是在很遗憾的，在民主政治中间，最后你看这个美国的选举没有什么大议题，就算你讲的对啊错啊都没有什么大议题，最终的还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信念在分拆，在对抗，甚至在美国这个地方呢是在把这个美国的整个的体制正在撕裂中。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像你刚刚讲的这些马斯克啊什么纳兰雅胡啊，都是在全世界的镜子反映在他内部中间的一些很重要的撕裂。不过我们作为世界上的其他人当然是知道美国的选举永远是选美国的总统，但是也在选一个世界局势，所以我们还是得要非常认真的去看这两个不同的人当选以后世界局势会有什么变化。我个人是觉得在 Harris 来说呢，他还是会大大小小或者多多少少延续拜登走到现在的大战略，因为大战略本来就不太容易变动，而川普他的大战略不变动的情况之下，他所表现出来的表态就底层逻辑或许是相同，可是他上面的那些行动呢会有一点不一样。所以我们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就会知道结果，知道结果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去真正的了解这两个到目前为止扑朔迷离的选情，而且没有人理解的没有一个长的脉络可以理解的领袖会给世界的市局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对啊，所以呢，美国选举很重要，大家我们会持续来关注。但不管怎么样，你看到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战争它不断的去中东这边不断的扩大。那相反的，中国大陆你可以看到大陆外长王毅呢，同一时间跟了以色列的外长通了电话，接着呢也跟伊朗外长通了电话，当然希望中东呢能够赶快稳下来，不能这样子不断的扩大嘛。他就跟以色列外长说希望你们要慎重行事避免恶性的循环，不能有这个人道的危机再继续下去了。那也提到了连
偏离部队的人员安全等等啊。对于伊朗的部分呢，也说哈，我们要呢要推动冲突降温，发挥建设性的作用，真的希望中东能够哈，哎，能够挺这个正义的这一方，中国大陆又发生了。那不管怎么样，你可以看到纳坦雅胡你也遭到了这个哎什么无人机的攻击啦，住家的部分哈。那美国的部分呢，还是呢不断给他底气，比如说来看到呢，要给他什么？要给他萨德美军呢，要给他萨德防导系统，其实已经开始了哈。那以色列还说我们要再提供第二套好吗？美国再给我们。然后伊朗说美国的萨德其实并不可靠。但不管怎么样呢，你可以看得出来，现在哦全世界都是在反弹纳坦雅胡的政权哦。比如说来看到是说加萨有很多的民众呢，就在开始要抗议啦、等等哦，全世界都在挺加萨。比如说现在加萨民众说我们时时刻刻都有屠杀的事情发生，我们是活死人了，而且也说86%人口极度的饥饿。联合国说哈、哦、要重建加萨可能要80年，大使。对我想就是说在这个现在当前世界各国的这种冲突里面，中国大陆一向是扮演一个这个哈劝和啊劝和止战的一个角色。所以就中东的情势，虽然中国大陆的立场数十年如一日啊，就是支持巴勒斯坦建国哈、两国论，然后呢这个维护这个巴勒斯坦这个正当的权益啊，然后希望这个两国啊就是能够好以这种和平的方式谈判取代对抗啊，然后和平取代战争。那当然这个电话哈、我看这个有几种不同说法，有的说是以色列打电话给王毅应约应约，然后呢王毅接着讲完以后就直接再跟伊朗这边讲电话。这种情况我们这样推断，好像要透过中国大陆来传递一些讯息，这是一个可能。第二就是说以色列主动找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可能是有事情要谈，那可是中国大陆为了要表示自己的这个公正无私哈，如果这个内容牵涉到了伊朗，或者甚至不牵涉到伊朗，因为现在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关系是非常非常紧张的，所以王毅就立刻在跟这个伊朗的总统啊，那么外长哈通一个电话，那么可以说就是这个就是说啊对伊朗来说明一下为什么会跟以色列的外长啊做这样子一个通话，这当然都没有讲得很清楚啦。不过我觉得就是说应该是这个中间有一点传话的功能，因为以色列的话大概也不希望他，我想就是透过美国透过俄罗斯或者其他的管道、跟伊朗之间有一些可能有一些啊很重要的一些讯息或者一些立场的表达啊，会跟这个伊朗之间啊进行这种外交的穿梭，那很可能觉得应该把中国大陆好也引入这一场啊，这个他们两国这种高层的外交，可是要高度保密的外交在这个里面啊。所以可见的就是说中国大陆在现在国际上的形象啊是一个可以信赖的一个调停者，一个可以公正的来解决争端各造的哈他们的这些差异的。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本来在中东这些冲突里面很少看到中国大陆的角色啊，中国大陆只是一个立场的表达，或者在多边的场域那么中国大陆表达一个啊很既定的立场，可是现在你可以看就是国际的热点地区啊，那这些争端的当事国啊都会主动找中国大陆、我觉得这也是显示出中国大陆的这个软实力国力哈、软实力哈、那么的一个哈上升。那不过就是说现在这个整个中东情势的话，以色列事实上是我觉得是顾盼自雄啊，对。那么不过他在这个啊这个啊挥军啊，说东就东，说西说西就西，可是对于伊朗独独啊是还是有所忌讳。对啊，从一号到现在说要反击都还没有。这个最主要就变成就是说你在军事上你没把握。你如果军事上有把握的话，如果是对这个哈马斯啊，那就是啊要把你啊往死里打、然后呢现在把加萨城啊要空出来让他慢慢就接收了。那对于黎南真主党的这种啊抗击的能力这么微弱的情况下，那他也是说打就想打就打，对，甚至联合国的话，这个也照样维和部队也打，连中国大陆的这个维和部队啊，周遭也被他轰炸了，所以就变成说以色列看起来是完全现实主义的军事政策，有把握的就打，没有把握的话摆在那个地方。伊朗的部分，我觉得
看起来似乎有点像是什么，有点像是这个以色列跟美国谈判的一个筹码了啊、哦。那以色列他也这种按兵不动，然后呢底牌也不掀，美国一下说你不能碰他的核武系统，一下你不能碰他的什么石油，哎，不能碰他的这个石油，那就变成就是说，现在以色列，我觉得他只要伊朗不动，他三个战线上啊，基本上他都是采取主动。对，所以你刚刚我们看到就是说，内塔尼亚胡被这个真主党哈、啊、去攻击他的这个私宅了、他人不在里面哈、啊，可是内塔尼亚胡马上就跳出来了、啊。在接受国际媒体访问啊，用两种语言，一个对内，一个对外，用希伯来语讲完，就用英语对。可是呢，他这里面我觉得最主要的还是哈、啊，针对啊以色列把这个哈马斯的领袖哈、啊，对啊，辛瓦尔哈、啊，把他这个杀掉以后哈、啊，那么国际社会包括这个、啊。这个怎么样？包括以色列内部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就变成你现在地也占了，对方的这个领袖主帅你也杀了，你到底为什么还不停？依于胡子啊，依于胡子啊，所以美国人基本上也把这个当做一件大事啊，因为当时美国的反恐战争什么时候结束的？把那个宾拉登杀掉就结束啊，是啊，对不对？美国的伊拉克战争什么时候结束？就是把那个萨丹胡塞杀掉就结束了，对，这是一个。正常的情况，那你现在你把人家的这个首脑已经连杀两个了，又杀一个，那你依于胡子啊？和这个内海我讲得非常清楚啊，他说这个只是一个什么？这是一个结束的开始啊，这好像我们台湾的一首情歌的歌词啊，这只是一个结束的开始、哎，那么他会继续什么？继续向前走，直到什么？一直到结束啊，那终局是什么？可是他没有讲结束是什么，那看起来就变成就是说，这个可能是我们刚开始很早就在谈论这个问题的本质哈、啊，这个战争的本质啊。以色列怎么看这个战争？我觉得基本上就是建国的一部分，对，扩张他的领土。他现在这个，我觉得就是说，对于那黎巴嫩南部的领土啊，他是有野心的。那么怎么样把他这块土地哈、啊、置于他的控制之下，那看他的军事力量以及国际社会的回应。看起来国际社会啊，我觉得内塔尼亚胡都是试探性的，联合国的维和部队我也打完以后看你反应，对，反应后很微弱啊，那就继续警告说请你们都往北撤，对，你最好你们这些维和部队都离开这个地方。那对于加沙走廊呢，基本上就是实际把，我认为它是分阶段的区块性的，把一块一块的土地腾空出来以后呢，就他的这些屯垦人就进去了，对，民事的部分就进去了，所以不断不断的压缩，像以色列这个国土就是这样子建构出来的。所以我觉得基本上现在对内塔尼亚胡来讲，美国是一个真空期，这个拜登啊，他现在我觉得他不会有一个长远的计划了，就是基本上不要妨碍到他们民主党的选举太多就可以。那到了11月5号，我认为如果是这个哈，川普扮演一个重要，川普胜选的话，川普也不会让拜登政府继续在这些问题上啊，对，做一个主导。他已经讲了，他说俄乌战争他要以 President Elect 身份来结束它。那么对于以巴之间冲突，我认为他也会一样的。而且以川普这种霸道的个性的话，他会很可能啊，11月5号以后啊，他就要指点江山了。那这个哈、啊，整个局面就完全就要改观了。对，所以呢，为什么美国选举很重要呢？因为它攸关了全世界的一个布局哦。我们说了两场战争，第二个战争呢，就是俄乌的拐点会不会真的到了呢？尤其朝鲜也加入了吗？亮哥你怎么看啊？第一个呢，俄罗斯说哈、哦，在上周呢，连续7天拿下7个城镇了、啊、哦，很多地方哦都是不断拿下去啊，攻击乌克兰的设施跟军事目标。然后最新的影片也曝光，俄罗斯哈、哦、投弹炸毁乌克兰武器的集中地，好、哦、可以看得出来，俄罗斯在军事上呢，其实哦斩获蛮多的。
的。另外再来看到是呢，英国媒体哈《每日电讯报》也说，俄罗斯已经收复库尔斯克呢五成的备战领土，所以你可以看到乌东哈有斩获，然后呢被呢乌克兰哈打的这些领土也慢慢收回来。然后呢，泽伦斯基这边呢也说了，北韩军队已经部署在乌克兰的这个战争当中哈，而且呢也可以看到北韩派出啊四个旅1.2万的精锐部队要来支援俄罗斯，好，首批1500人已经抵达了哈，还说下个月就交战了。然后你所谓的这个胜利计划说还在幻想加入北约是第一点呢。另外来看到克工说你真的要清醒，就泽伦斯基呢哈还说。什么有所谓的犯罪联盟哦，帮助俄罗斯犯罪联盟，甚至点名了中国大陆、伊朗跟北韩。这个不知所云啊。对啊，不过北韩那个，我认为是他主动的啦。是，因为俄罗斯的兵力平均大概是乌克兰6到10倍啊，他并不缺人。对，啊，那我认为北韩的部队可能会用在库斯克啦，应该不会打进乌克兰了。哦，就是在他自己的那边，对，可是会有一个效果，因为俄罗斯就可以拨部队过来啊，对，对不对？我的主力就在乌东。对对对，因为那个毕竟是你们的事嘛，那北韩打到乌克兰有点怪怪的，可是如果帮俄罗斯大哥去打他国内的，哦，那还比较说得过去，对对对。那其实这个问题是这样啊，就是目前就卡在。俄罗斯觉得要快打还是晚打了，还是慢打了？说错了啊，因为他目前大概也，他比我们还专家了，他大概也看到，川普可能会当选。那既然川普有可能当选，我有必要这么用力吗？哦，我打到那个之后，因为11月5号时间已经快到了，对，没错。那你又不是一下子要给他打到德涅伯河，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俄罗斯坦白说。他如果把这个红军城打下来哈，巩固了顿内茨克，他目的大概就达成了啦。那乌克兰现在是全线溃退嘛？对呀。哦，那这个其实他们要谈和比较麻烦的问题是，谁要当乌克兰的安全担保了？这个才是北约只是一种啊，那可是北约目前只有意大利同意，其他国家都反对。我认为意大利那个叫不自量力了，德国第一时间就说不行，德国都说 no 了，你其他国家哪里来的？美国也说不行啊，对啊，北约也说不行。现在倒是传出一种方案啊，这个是前北约的秘书长那个 Stoltenberg 讲的，他在接受《金融时报》访问嘛，他说我们可以 partial 局部的给安全保证。那他举了2个例子了，其实这蛮有意思的。我认为，他说这个问题他们已经思考了8个月了。他就说当初那个给德国安全保证，并没有给西柏林安全保证。OK。那当初给日本安全保证，美国啦啊，对，也没有给北方四岛安全保证嘛。哦，所以就是说俄罗斯占领那些地方可能就没有安全保证。我觉得不止。Okay. 搞不好连哈尔科夫也不给，哈尔科夫他可能只给德涅伯河以东。OK， 你知道我意思？嗯哼，就是说他们现在是在想这个问题，就是说北约他们不会用北约啦，他们不会让乌克兰加入北约的。西吧，德涅伯以西啦，说错了。对，德涅伯以西，以东就是俄罗斯的。不，讲白了就是西方人认为他们要保的就是基辅啦。对，所以乌东你就是割地了啦。可是他也不要这样，他不会这么白讲，因为他只讲顿巴斯嘛。啊、那乌东还有很大块，哈尔科夫就没有被占领，第二大城呢。啊，可是就是说你们就停战了嘛，因为乌克兰如果没有一个安全保证，没有人敢去谈和啦。说实在啦，你一定会被指控说你要投降。至于那个哈尔科夫啦，还有德涅伯市啦，未来何去何从，你们自己去相处吧。是这个意思啊，啊，可是我们只保，德涅伯以西呢，主要是基辅。不，我这个事实上还没有明朗哦，这个是我猜的，我猜的啊，我这个叫做只有一个人说，别人也不敢说，不敢说。那因为他下台，而且他下台，他才能说对。哦，那下台他就讲大白话。那我认为以北约那些人都是老鸟了，他们早就知道这个问题了啦啊。那我觉得俄罗斯普京就是觉得。如果川普会当选，
那我又没有心要打那么大，那我何必投入那么多部队？其实死伤蛮多，两边都很严重。当然啊，对啊，两边都非常严重啊。所以那个北韩说他要来嘛，那俄罗斯也想，那你就来吧啊。可是我觉得他有另外一个布局。我坦白讲，金正恩真是一个很聪明的人。对，他最近动作好多。我跟你讲啊，他就是想清楚了，未来人员、粮食还有军武，我如果有俄罗斯可以靠，那我怕什么？那俄罗斯我觉得自己也想清楚了，就是白俄罗斯作为他的卫星国要出手，那边很不方便的啦。对，因为前面就是欧洲啊，可是俄罗斯要开始进入亚洲。那北韩是他一个很重要、很好的出手的一个地方，而且北韩比白俄罗斯要强多了。对，没错。所以他如果要给美国、日本、韩国制造一点压力，那北韩这个抓手好用啊，超好用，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双方有点一拍即合，就金正恩也觉得他需要跟大哥靠紧一点。那这个是宣誓效忠最有效的方法。对。其实俄罗斯不一定需要他了，可是他就说：“哎呀，你这个弟弟愿意这样，哦，那就像车臣一样，那你就来吧，靠谱，哎，有点这个味道了，哎，啊，反正对俄罗斯来讲，未来人员、粮食、军武，他本来就会支持北韩啊，是。不过这个坦白讲，也有一个大国博弈的味道了，就是北韩就会因为这样跟俄罗斯关系更好，没错，那跟中国就会有一点。”这个若即若离的样子，因为中国大陆对北韩的确是比较好保守一点，因为它跟大国很多立场不一样了，而且还有核武的问题。OK， 中国大陆不可能主张朝鲜半岛一定无核化嘛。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多重贸易，它140几个国家最大贸易伙伴，所以它会比较在乎国际对北韩的制裁了。这个俄罗斯才不管，是它跟北韩已经是都是同是天涯沦落人。所以就比较不管了。对 ，OK， 好，那不管怎么样，你看到哈，这个朝鲜呢，哈，动了哈，为什么呢？因为呢，其实他也看到了俄罗斯，哎，其实他也对他呢投怀送礼嘛。尤其来看到是说哈，北韩要加入这个战争吗？另外再看到泽伦斯基提出所谓的胜利计划，我们不断提醒说哈，其实很多。西方也不太支持哈，克工就说你要清醒了哈。然后尤其呢，北约哦，那个这个新任秘书长史托滕伯格哦也必谈这个计划。美国驻北约大使也说哈，哎呀，你现在哈加入北约哈时间还没到等等的。那说到所谓他的胜利计划，第一点就说要加入北约，第二个就说哈，盟国同意在俄国的领土使用远程的武器，在乌克兰部署非核战略的威慑计划。然后还说了美欧盟哦共同保护乌克兰自然的资源，乌军可以驻扎在欧洲各地。好，然后呢，仅适用于战后等等。倩姐，您怎么看？这一个胜利方案已经讲了很久了，每次带着皮包到白宫也去讲了。那他自己在跟国会报告之前，他说他已经跟美国、英国、法国、意大利和德国都已经报告过了，所以他回到国内去跟他们报告这五点的胜利计划。刚才讲的讲了前三点，我还是把它补充完啊。乌克兰加入北约，这个呢是乌克兰已经被。承诺两次，就是他们当时如果整个北约，尤其是美国没有给乌克兰这种承诺的话，他也不会那么异想天开。可是事实上，乌克兰已经被承诺两次，到现在为止，他已经进入战争状态，是绝不可能此时此刻有这样的新承诺的。所以刚才亮哥特别讲说，新的安全保障可能是 partial 的部分的。好，那第二个呢，是要乌克兰加强对俄罗斯入侵的防御，包含可以到俄罗斯的领土去动土。这个就是八月开始的工作。那八月开始入侵这个库尔斯克的时候，就是这一个他所谓的可以对俄国的领土去采取军事行动的执行。所以当时我们在想说，他这个没有赢面的事情为什么要做？因为他要先做给大家看，说我能，我可以，我有决心。所以他到九月啊、十月去谈这个事情，他就可以说我已经做了，我八月就做了啊。那接着就是说，在乌克兰领土上部署非核的这个战略威慑的计划，包含了在他的自己的国土上面
用那个非常高的战略武器，就是说包含在乌克兰的国土，也就是乌东了啦，不可能是基辅这边啊。那第四个是说，他要把乌克兰的资源，说你看看啊，我是一个很有资源的一个国家，我可以把这个 offer 给大家，可以共同利用右、泰和里，主要就是这三个。我待会跟大家讲一下他已经做了些什么事。最后呢，他会第五点是说，将来你会建立一个非常强大的乌克兰军队。还有乌克兰自己本身有一个很大的军武能力，不要忘了它原来是在苏联时期的火药库啊，它是一个军事的那种大的战备的中心，所以他说将来可以驻扎在欧洲各地，可以增加北约成员的防卫。好，所以这很厉害，人家要美军呐、啊。对呀、啊，我现在将来你去给我很多军武以后，我可以去帮助你去防卫你自己。问题是你要防卫去抵抗谁？好，一个共同的安全体系，你总是有个敌人。那现在这个敌人呢是你的死敌，所以你去帮别的国家去防卫他们against 那个俄国呢，这个想法很有趣啊。那么我要特别讲的是说，他的第四点是说，哎，世界各国你们要来帮助我，因为将来呢美国啦、欧盟啊，你们保护我的时候，我会把我的铀矿、钛矿跟锂矿这些呢就让大家可以使用。可是他就是在最近10月11号刚把他的国营的公司卖了啊，这是他10月11号卖的呢，是乌克兰的矿产及化学公司。那这个公司卖的价钱非常非常的便宜，他每一年会开采钛和锆石啊，大概35万吨的这么大的一个公司，是国营公司呢，它卖的价钱不到1亿，是9，就是我是用最新的汇率来算的了啊。谁买了？待会儿讲，卖9500万美元，好便宜哦，国营的公司啊，超便宜，超便宜。那这个图，因为它太浅了，我就给大家看一下，意思就是说它是欧洲最大的稀土的公司 ，OK， 要全世界前十大，欧洲。那其他的地方就是，比如在中国啦、澳洲啊，什么其他的地方有，可是欧洲最大的就是它。然后这个公司呢，非常的大，它有不同的开采的基地，也有不同的提炼的基地，所以它这个整个公司是一个国营的公司。我手上这两张图呢，是他们从2021年开始想要标售的时候，他的这个财务顾问帮他们写的，在那个财务顾问的标售书里面写的啊。那你想想看，就是2021年就准备开始标售，当时的价钱一定比较好一点。那到现在在。用亮哥的话来讲呢，大家都知道这个战争很快就要结束了，因为他已经无以为继的情况下，他忽然之间100%的卖给一个人，卖给这个亚瑟拜然的一个生意人啊，他是一个跨国的投资集团，那这个公司叫做 Tasman Ukraine， 那他卖给这个公司呢100%所获得的价金是9500万美金，你想想看。就是到战争打到这个时候，9500万就是杯水车薪。他为什么现在要卖？我可以猜想几个可能的阴谋论。第一个是我先卖给一个很熟悉的人，那将来战后再跟其他的西方国家合作的时候，他终究会有一个很大的溢价。那这个溢价呢，因为国营公司已经卖给私人了，所以这溢价就会由这个私人公司获得。那这私人公司背后有谁就很难讲。那第二个就是这些国际的资本集团老早就跟政府讲好了，你反正。要很快就要开始建价，然后标售了。那么你不如就先卖给我。那这个国际资本集团当然不会用一个英国、美国或是其他国家的名义，他会用一个看起来对乌克兰比较友好的，像这个亚瑟拜然的一个生意人，一个在基辅就本来有总部的，在11个国家有运作的资本公司，不会用那个我们熟悉的西方的那些大公司的名字来捡便宜的抢掉乌克兰的国营资本，因为乌克兰已经没有什么很值钱的东西了嘛。大家都知道他的军工体系呢，在这个乌东的地方，很多都已经不在他的掌握之中。那么另外西边这边基辅以南呢，很多地方也都被破坏。那这个自然资源就是铀矿、钛矿跟锂矿，现在卖的这个公司里面是钛矿跟那个锆石啊，所以并还没有碰到呢铀矿跟锂矿，那可能还有一些机会他会去处理。但无论如何，这个交易非常不寻常，尤其是这是他5个胜利方案里面的第四点，美国和欧盟共同保护乌克兰的重要资源，并且将来共同利用乌克兰的自然潜力。
这个听了，其实哈，这件事情呢，我们倩姐还会继续来关注啊，因为你可以看到一个国家打成这个样子。第一个呢，你要加入欧盟没有，欧盟其实也没有那么挺你；你要加入北约更不可能，美国跟北约都说不要了。然后一个国家打到这样子，你要想终战之道啊。之前倩姐不断提醒，你能够谈判的时候不好好谈，你谈到现在，你能有什么底气呢？只能贱卖家产，这真的是一个悲哀，尤其很多。士兵好去上战场啊，多少人能够回来呢？大家先怎么看？因为乌克兰打到现在哈，被说哦，你的还有多少的筹码呢？你无法加入北约，无法加入欧盟嘛。然后呢，泽连斯基哈在之前哈上个月跟川普见面的时候，还传出来说乌克兰真的需要北约啦，不然就需要核武来保护自己。然后川普就说，泽连斯基是你挑起了俄乌的冲突，所以关于这场战争呢，川普有很多不一样的看法，跟拜登政府是不一样的。然后呢，那当然普丁当然说不会允许乌克兰造出核武的问题。然后呢，也提到说哈，俄国高官说，如果遭到侵略的话，俄罗斯跟白俄罗斯都会使用核武来应对。然后呢，拜登啊，这个毕业旅行啊，到了德国去了嘛，哈，然后提到了俄乌的冲突啊，说呢还会挺呢这个俄乌。好，那当然肖兹说，北约绝对不能成为战争的一方，意思就是你真的不能加入北约啊，大使。对，因为北约它本来吸收新会员就有一个先决条件啊，就是这个新会员本身不能现在就有任何的战争的冲突，因为你照北约这个第五条的话，你一加入的话，那就北约也就接受一个战争进来，不是接受一个会员啊。对，接受战争。对，所以这个泽伦斯基啊，他提出这五点其实都是老议题啊，他为什么要提这些东西？他不是傻瓜。他在中间也特别提到了中国大陆，第一次哈在公开场合批评中国大陆，我觉得他已经是最后一搏了啦。对，他已经在为他的下台啊，现在已经在先铺路了，不是什么胜利计划，就是下台计划。因为你知道这个政治就是上台容易下台难嘛，对不对？尤其战争的又是败战的一方啊，我觉得他心里面应该是很没有谱的。那这些东西基本上我认为就是好甩锅啊，基本上就是说你看吧，我为什么会败，这些东西你们都不给我，对，我都提出来了，所以最后不能怪我，你们这些啊，西方也不要怪我，乌克兰人也不要怪我。对，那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他在这个时候又把中国大陆出卖掉了。 对，那这就表示他这个一个政客作风了，因为他在这个时候，我想这个他过去的两年多啊，承受西方国家尤其是美国要他出面公然指责中国大陆的这个压力啊是非常大的，可他一直守到最后，在他觉得他的这个政治生命快告终的一个时候啊，他啊把中国大陆出卖，然后呢讨好美国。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泽伦斯基是一个很有小聪明的啦，可是这么下来他就只有这些小聪明而已。那接下来就是说我觉得这就跟过去以前啊，在这个2014吧，俄乌开始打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就在讨论，那时候我们有一个内部的在讨论，我们就认为啊，这乌克兰的命运从那天开始是什么？就是他的命运就由列强来决定。他这场战争只要一开打，他的命运就是列强决定。对，那现在这个列强事实上话，谁在变呢？美国要变了。俄罗斯是没有变，对，俄罗斯是咬住青山不放松啊，就一口咬住你，其他都免谈。然后呢，现在在这个泽伦斯基，现在说实话，普丁就在怎么讲呢？就是等一月五号到来啊，十一月五号一到来以后，看情况嘛，再决定是打还是和，因为局势就要变了。那所以现在真正。所有这个全世界里面啊，对未来自己的未来啊，自己国家未来啊，最没谱的就是泽伦斯基了。所以现在搞出什么大选了？搞这？那你以为这个拜登会有什么负责任的举动吗？你想西方的领袖从来都没有举动，他现在是坐一天和尚撞一天钟。他现在还传出不满贺锦丽呢，传出来他们两个已经互咬了嘛？对、啊、对不对？互咬了。那就变成就是说，这个整个就变成就是说，这个我认为美国选举如果是1月5号，如果是川普上来的话，第一个的国际局势的转变就是俄乌战争。是的，他只要讲几句话哦，这个川普只要讲几句话，乌军的前线就没有作战的意图咯，还躲在那些壕沟里面，还在那边啊，这些啊春闺梦里人的这些啊，
这些没有战斗意志啊。这个战争很奇怪，它就是主帅的一两句话，上层一两句话，整个军队他可能就什么，就弃甲一兵了，他就不抵抗了，还打什么打？哎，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对泽连斯基他是最后一搏了啦。我觉得，可是呢，他能够影响的最终的只是他可能他自己的命运，是准备让他去这个戈兰高地以色列养老的，还是美国啊？夏威夷给他拨个房子让他住，哎，就这样子了。因为我们都知道哈，其实泽连斯基的家人啊在以色列嘛，哈，那所以呢，我们当然希望说哈，哎，以色列哈，哎，这个俄乌这个局势哈，真的赶快有一个好的一个结束的方式哈，不然的话，真的很多人还是呢在生灵涂炭当中。你有防晒吗？我每天都有擦防晒乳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真心推荐给大家。记得我的推荐码 CTI627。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